欢迎来到13频道，今天的故事马上开始。在云南的一个小镇上，一个家庭的悲剧正在悄然上演，而这一切的起因，竟是一段扭曲的家庭关系。杨小梅的生活一直很简单，她在云南的一个小村庄长大，家中的生活虽不富裕，但充满了温馨。小梅，你要好好听话，嫁给周运后，他会照顾你一辈子的。母亲在婚礼前夕这样叮嘱她，眼中充满了对女儿未来幸福生活的期待。杨小梅对婚姻没有太多幻想，她只希望丈夫能够对她温和一些，不要有家暴，能够平平淡淡的过日子。周运，我们虽然不相爱，但我希望我们能够相敬如宾。新婚之夜，杨小梅紧张地对周运说出了自己的期望。起初，周运似乎也愿意维持这样的生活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的真实面目逐渐暴露。他不仅生活习惯与杨小梅大相径庭，更是一个不负责任的赌徒。小梅，我这次只是运气不好，下次一定能赚大钱。每次输钱后，周运总是这样安慰杨小梅，但他的心中却越来越绝望。直到杨小梅怀孕，家中的经济状况变得更加紧张。周运不仅没有收敛，反而变本加厉，将家中仅有的积蓄也拿去投资。周运，你怎么能这样？这是我们孩子的未来呀！杨小梅在得知真相后，愤怒地质问周运。投资失败是正常的，真不知道你为什么这么激动，没钱就算了，大不了再赚呗。周运不以为意的态度彻底激怒了杨小梅，她感到自己的心在滴血。周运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这个孩子出生后，我们就离婚。杨小梅的声音中充满了决绝。周运对此不屑一顾，他以为杨小梅只是在气头上，很快就会妥协。好啊，离就离，你以为我怕你啊？他冷笑着回应，转身离开了家，留下杨小梅独自流泪。杨小梅坐在空荡荡的房间里，抚摸着自己的肚子，心中充满了对未来的担忧。孩子，妈妈一定会给你一个幸福的家，哪怕只有我们2个人。她轻声地对孩子说，眼中闪烁着坚定的光芒。从那一刻起，杨小梅开始为自己的离婚做准备。她更加努力的工作，希望能够攒够钱，以便在离婚后能够独立抚养孩子。小梅，你真的决定了吗？离婚可不是小事。她的朋友担忧地问她。我已经决定了，为了孩子，也为了我自己，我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杨小梅的回答坚定而有力。她的心中已经没有了对周运的任何期待，只有对未来的希望和决心。不久后，周运在电话那头听到杨小梅生了个女儿，她的声音中没有一丝喜悦，反而是冷漠和解脱。行啊，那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就各过各的。他的话像是一把利刃，刺痛了杨小梅的心。杨小梅紧紧抱着刚出生的女儿，泪水模糊了她的视线。在给女儿取名的时候，杨小梅没有犹豫，她要让女儿跟自己姓，这是她对周运的彻底决裂。从今以后，你就叫杨璐，是我杨小梅的女儿。她对襁褓中的女儿说，眼中闪烁着希望的光芒。离婚后，杨小梅带着杨璐回到了娘家。尽管周运偶尔会来看望女儿，但他从未给过1分钱的抚养费。你这个父亲，连自己的孩子都不愿意养，还算什么男人？杨小梅在一次争吵中愤怒地对周运说。周运只是冷笑，我已经给了他生命，这还不够吗？他的话让杨小梅彻底绝望，她知道这个男人永远不会改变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杨璐渐渐长大，成为了一个活泼可爱的小女孩。在她15岁这年，杨小梅的大姨给她介绍了一个丧偶的男人顾栋。顾栋家庭条件不错，是个包工头，
前些年死了老婆，也没有孩子，所以一直一个人生活。大姨在电话里这样对杨小梅说。杨小梅和顾栋的第一次见面是在一家安静的咖啡馆。你好，我是顾栋，很高兴认识你。顾栋礼貌地伸出手，他的眼神中透露出真诚和期待。杨小梅微笑着回应，你好，我是杨小梅，这是我的女儿，杨璐。她介绍着身边的女儿，心中有些紧张。顾栋看着杨璐，眼中闪过一丝温柔。你好，杨璐，我可以叫你露露吗？他的声音温和，让杨璐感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安全感。杨璐害羞地点了点头，可以的，顾叔叔。他的声音稚嫩，却带着一丝亲近。几次见面后，杨小梅和顾栋的关系逐渐升温。顾栋对杨璐的关心和爱护，让杨小梅感到了久违的温暖。小梅，我会好好照顾你们母女的，我发誓。顾栋在一次约会后认真地对杨小梅说。杨小梅看着顾栋坚定的眼神，心中的壁垒终于被打破。顾栋，我相信你，我们结婚吧。他的声音中充满了对未来的期待和对幸福的渴望。不久之后，杨小梅和顾栋举行了一个简单的婚礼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顾栋在婚礼上紧紧握着杨小梅和杨璐的手，他的眼神中充满了爱意和承诺。婚后的生活对于杨小梅来说是一个新的开始，她心中充满了对未来的希望和对过去的回忆。她看着顾栋和女儿杨璐的互动，心中既有欣慰也有担忧。顾栋，你会不会太宠露露了？杨小梅在一次晚饭后小心翼翼地问顾栋。顾栋笑着摆了摆手，怎么会呢？露露是我们的女儿，我只是想给她最好的。他的眼神中透露出对杨璐的深深喜爱。杨璐坐在顾栋旁边，紧紧依偎着他。爸爸，我真喜欢你，你对我来说比我的亲爸爸还要亲，我要一辈子和你在一起。他的话语中充满了对顾栋的依赖和喜爱。顾栋被杨璐的话哄得心花怒放，他从口袋里掏出一叠钞票，递给杨璐。好女儿，这些你先拿去花，不够再来管我要，要多少我就给多少。他的慷慨让杨璐的眼睛里闪烁着兴奋的光芒。杨小梅看着这一幕，心中有些复杂。他知道顾栋是真心对待杨璐，但他也担心这样的溺爱会宠坏女儿。顾栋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应该叫露露学会理财，不能这样无限制的给她钱。杨小梅试图和顾栋沟通她的担忧，顾栋却不以为意。小梅，你放心吧，露露还小，等她长大了自然就懂了。他的话让杨小梅无法反驳，但她的心中仍旧有些不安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杨璐对顾栋的撒娇越来越频繁，她开始学会如何利用顾栋的宠爱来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。爸爸，我想要那个新出的苹果手机，我的朋友们都有了。杨璐在一次逛街时，指着橱窗里的手机对顾栋说。顾栋没有犹豫，立刻答应，好，爸爸这就给你买。他的行为让杨璐更加确信，只要他开口，顾栋什么都愿意给他。一天，杨小梅的心情格外轻松，因为她的工作比预期提前完成，她决定早点回家，给家人一个惊喜。今天可以早点见到露露和顾栋了，不知道他们会不会高兴。她心里想着，脚步也变得轻快起来。当她回到家，却发现顾栋的鞋子随意的扔在门口，这让她感到一丝疑惑。奇怪了，他今天不是应该在工地吗？为什么这个时间会回来？星号星号，他自言自语，心中涌起一股不祥的预感。杨小梅走进屋内，试图找到顾栋，却意外的发现他并不在客厅。她正准备上楼去找他，
却被女儿房间传来的异响所吸引。难道是露露回来了？他心想，但那声音似乎有些不对劲。他愣了一瞬，随后清晰地听到顾栋的声音从里面传来，这声音他再熟悉不过了。他的心跳加速，一种恐惧感油然而生。杨小梅的心乱如麻，她深呼吸，试图平复自己的情绪，然后缓缓推开了女儿的房门。眼前的一幕让她瞬间僵住，她的世界在这一刻崩塌了。露露，我的女儿！她尖叫着，声音中充满了痛苦和不可置信。她看见自己的女儿此刻已经气息全无，丈夫顾栋还在死死地勒着她的脖子。顾栋，你干了什么？杨小梅的声音颤抖着，她冲上前去，试图拉开顾栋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你报警吧。顾栋的声音突然响起，带着绝望和悔恨。警察局内，杨小梅眼含热泪地质问丈夫：“你为什么要杀死露露？到底发生什么了？”她的眼中充满了痛苦和不解。顾栋低着头不敢和妻子对视，他声音嘶哑地说出了自己的杀人动机。原来他就是这么看我的，我这些日子对他的那些好，到底算什么？他的话语中充满了愤怒和失望。顾栋一直把杨璐当成亲女儿看，他觉得只要自己付出的多，杨璐也一定会把他当成亲生父亲的。但事实证明他错了，杨璐的心是永远都捂不热的。我告诉你，你永远都不如我爸，有血液关系的才是最亲的，我永远都不会真心对你的。顾栋回忆起杨璐的话，他的愤怒再次涌上心头。杨小梅知道真相后，哭得泣不成声。她不知道该怪女儿还是怪丈夫。露露，你怎么这么傻？为什么要说这样的话伤害顾栋？他是真心对你的。他喃喃自语，心中充满了自责和痛苦。最后，顾栋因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死刑。杨小梅在法庭上看着顾栋被带走的背影，她的心中充满了复杂的情绪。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如果我早点发现，或许就不会有这样的悲剧。她的声音中充满了无尽的悔恨和悲伤。这个故事提醒我们，家庭关系的建立需要的不仅仅是物质上的给予，更重要的是情感上的交流和理解。家庭应该是爱的港湾，而不是悲剧的发源地。我们应该从中吸取教训，学会如何正确的处理家庭关系，避免类似的悲剧再次发生。看完这个故事，家人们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13。